但是我是认为，与其你去做动物园，你不如去做，因为前瞻计划里头那什么医疗城乡要平均啊，现在很多偏乡不是也盖大医院，你不如去做那个，对不对？他的工作人口随便也都比这个动物园上班的人还多。动物园上班是动物在上班，那是动物的上班数量，不是人上班的数量。但是医院就不一样了，医院它有医院本体的，然后有一大堆的供应商，然后还有病人跟家属医院附近的房地产看起来会比这个什么动物园还要稳固很多。你自己去看我们高雄现在寿山动物园，寿山动物园附近房价很厉害，首先它附近根本没房子都要下山。有的话也是中山的那个宿舍而已，然后再来那边的房价就不会很高，真的现在在盐埕区在拉高的就是那个博二那边，博二那边还不是因为它商用的价值很大，然后才被拉起来。内门动物园加台86延伸，房价会喷吗？你要自产的话，我是这样看的啦先说结论，如果你现在是自产考量的话，我认为现在你要部署到内门真的是太早了真的是太早了。嗨，我是买房阿元，订阅买房阿元，我先祝你老了有房也有钱。我们上一支影片聊了，现在买预售跟4年后存好现金去买那个变身成新成屋，然后它跌价的预售哪一个比较好？如果你还没看过的话，你可以看一下。今天我来跟你讨论，高雄要开新的动物园了。今天我们来聊点轻松的，就是如果你喜欢动物的话，除了寿山动物园以外，还有一个新选择之后就会变成内门观光休闲园区。那这是一个新闻，标题我念一下：高雄动物园即将加一，内门观光休闲园区。好，我在笑什么？这不尊重。好，但好，这个盖好我去看可爱动物一次看啊，地点真的是有够远的在高雄市内门区。内门几乎不会出现在新闻报道里头。我追重大建设那么久，我就没看过内门有什么重大建设这真的是在山里面那里面会有的动物是狐猴、狐獴、水豚、羊驼、孔雀然后说这些动物啊都是可以近距离互动的。来，你看这张图，这张合成的 P 的那么假，现在有 AI， 你干嘛不叫 AI 化？那 P 的那么假，看起来就是怎么样？就是到时候的园区那个孔雀会在路上走了，不知道真的假的小屁孩不是会去乱喂东西，喂塑胶袋、喂瓶盖，追孔雀吗？这个我不知道。然后羊驼跟你只隔一个栅栏，你可以摸它，可是它不是会吐人家口水吗？就这样。所以你要知道为什么会有内门观光休闲园区，这是怎么来的这公家的这不是民间的民间哪个土老板想到动物园我的梦想就盖一个，不是那我们来聊一下，怎么会突然出现这什么内门观光休闲园区我查到的资料是说，本来这个就是要作为寿山动物园的那个预定迁址地那后来受限法规跟动保意识抬头，就要转型成观光休闲园区，可能就有人抗议抗议什么你叫动物搬家虐待动物之类的，这个我不知道。如果是这样的话，那个寿山动物园本来就要搬迁的打算，他怎么还会重新整修，我就不知道。因为当初这个土地是高雄市政府跟内门的紫竹寺租借的那紫竹寺是烧香拜拜的，还有轿子还有神孝，内门绕境罗汉门迎佛祖什么的，那租金是象征性的1块钱所以头已经洗下去了，那就要看怎么利用，那后来才会变成观光休闲园区。那陈其迈市长是说，弄这个园区的经费台币5.4亿不够的话会再追加要让这边成为南台湾最好的观光休闲园区。好，那我们就来看陈其迈市长未来的，他应该也卸任了吧，到时候那就至少内门这边出现一个动物园。最后你要知道，盖动物园会影响房价吗？那我们还是来讲一下的房价如果盖了这个观光园区会不会影响呢？我未看现在不会为什么？因为内门本来就没有什么交易量，真的你去591也找不太到什么内门在 po 的东西，有的话也都是土地。你看这个乐居网的图片，资料是空白的，根本就没有交易。然后你去看它的历年交易只有2021有1户成交，这样也就是说这个地方就真的是乡下的地方野狗比人多的地方，房市一点都不热络。如果你是讨厌台湾房地产那边炒来炒去的那你就买这边了，买内门。为什么？自产客就不会看到这里来，就不看到内门去蛋黄区多少重大建设，那个政府的然后民间的大家的大投资都在高雄的蛋黄这边，你看到内门去真的是那你就去吧那一定是一个房地产的清净之地。
那保证你能拿到最实惠的价格这样。那边的银行建价要怎么建，这个我也不知道呢。那我们再来聊一下，因为这个观光园区台86快速道路会延伸到内门那因此受惠，所以未来大家要到内门或是从内门要到旗山或台南就会变得很方便这会不会影响房价甚至你要不要现在布局之类的，我不知道但是你自己看内门现在的房价还在个位数相当的平易近你不是在喊居住正义，我跟你讲，居住正义是假议题，他们想要的是新房子、高楼层、有景观、正三房平车、前后阳台，这样他要买得起，这对他来说才是居住正义不然对不对？那个基隆的公寓还是可以住都还是很便宜对他们来说，他们就不愿意去。好，扯远了。总之就是这样，内门房价个位数，居住正义，也没有什么建商会跑到那边去如果有的话，也是盖透天的就这样我建议你看看就好了，环评都还没过这个非常的久了，预计完工日期2033然后刚刚那个陈市长不是讲了嘛，不够的话，预算不够会再追加，这个一追加不就要往后延了所以你看这个新闻台86快速道路东延内门岸变更路线完工日期延至2033年，所以2033年你现在布局真的是有点过早，我觉得至少我自己是不会看到那边去了，我可能会去那边看孔雀而已，我不会跑到那边去看那边的房地产真的不会。内门紫竹寺这个改天再看，家人要不要去拜拜，我再去跟好了，去跟一下说那附近到底是长什么样子，不然内门的房子我真的是整个眼光都不会去看到那边去居住正义对这几件事情先讲，不然怕忘记。就现在不是房地产吹冷风嘛这已经是事实了。那我自己的观察是这样跟你分享一下。先说台北台北市、新北市。那台北目前依然持续在成交那成交的行情没有特别的高，也没有特别的低，就行情这样。只是说现在的买方分布已经变成说50% 是自住换屋那50% 是财富传承，投资客几乎都离开台北了。那我想这个也不赖嘛，就没有投资客在那边恶性炒作那前面讲到那个50% 自住换屋，自住换屋很重要的考量就是小朋友的学区所以蛋黄依然非常坚挺那50% 的财富传承那财富传承讲的就是就天龙人嘛有钱的天龙人，那通常都是怎样？长辈就是看生几个小孩，然后每个小孩一人帮他们买一间这样要给小孩的这种属性，所以他那个也没有要投资，也没有要炒作啦，就是保值就好财富传承那你有钱，你要放在全台湾最顶尖的房地产市场来自住换屋或是财富传承都可以只是说现在成交在4500万以上已经是目前的常态我居然还有观众去买超过1亿的大安区房子，然后他们说我台北前辈的团队服务是非常的顶级他们的家族很满意这样对，所以你要看那些财富传承用的房子或者好学区的房子你就加我前辈的 LINE 小老鼠拜台北，小老鼠买台北这样加了，你就看到他的大头贴那个是助理在顾的那他们会不定期的 po 这些房子给你参考。 OK 那讲完台北讲高雄高雄的情况是也一样，市场降温那之前的乱买乱出价族群就不见了，我认为这样很好，因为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专心瞄准重大建设，就比较不会有那外行乱出高价的乱，你知道。那自从我拍了会员影片我会员影片不是都会拍重大建设吗？那陆陆续续我拍了高雄的重大建设有楠梓台积电到凹子底3大开发案，富邦凹子底 BOT 案，到71期4地重划，新高雄火车站，到亚洲新湾区你们观众很奇怪我拍一个重大建设，你们就跟着买一个重大建设附近。高雄我是很有信心没想到说这个观众好像比我还有信心买的比我还贵，买的比我还多真是蛮夸张那看好高雄，你瞄准重大建设，就找我推荐的台湾房屋美术之星店那在高雄你要卖还是要买那你就给他们一条龙就好了，就跟我一样，我过去10几年都是他们处理的，这是真的那我付的中介费这样子加起来早就超过7位数，那你看我还是愿意推荐他们就是真的很没问题嘛很专业很 OK。
他们的赖是小老鼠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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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go， 小老鼠5个 go。哦，那他们有答应我说会 po 在这只赖的房子是都会挑过哦，就是专门给买房阿元的观众。那这些房子都怎样？都适合自产，也都在重大建设旁边，你可以加那个赖来看看哦。高雄没有台北那么贵啊。祝你自产顺利，来高雄玩得开心，赞赞。这个又是在问说，我家附近要盖游乐园，我家房价会不会涨？现在看起来以台湾的案例来讲就不会。哦，那如果要涨的话，六福村、九族文化村，对不对？那个房价附近是不是要高到一个？结果也没有啊，还在涨蛋黄啊。所以说啊，你说阿远，你又讲说那个能提供大量的工作机会，一个游乐园的运作哦，它要非常大量的。对啦，我也知道啦哦，但我们现在看到就不是这样，而且它淡旺季太过鲜明，所以说你看到的那个工作机会很可能是大量的那个工读生，就比方说那个宜兰童万节，对不对？很有名的节庆。那不就1年办一次啊？就因为童万节办在你家旁边，你家房地产要涨，这个讲不过去了。因为它带来的是很短期的工作人口而已，就影响就会还好。动物园哦，我个人感觉也是差不多。你动物园你要怎样平日有人？平日只有那些动物跟那个工作人员而已吧，跟那些服务业去调休的吧，就这样啊。哦，那内门哦，不知道超便宜的话，确实是很便宜，但是要我去做那边的房子，我真的我不知道怎么弄嘞。因为我根本就顾不到，不晓得啊。如果是就买在它的很旁边哦，就几乎是旁边，然后来做隔套双租，来租给附近，可能动物园会有很多的供应商嘛，说不定是一个剧本啊。但是我是认为，与其你去做动物园，你不如去做，因为前瞻计划里头那什么医疗城乡要平均啊，现在很多偏乡不是也盖大医院，你不如去做那个，对不对？他的工作人口随便也都比这个动物园上班的人还多。动物园上班是动物在上班，那是动物的上班数量，不是人上班的数量。但是医院就不一样了，医院哦，它有医院本体的，然后有一大堆的供应商，然后还有病人跟家属哦。医院附近的房地产看起来会比这个什么动物园哦还要稳固很多。你是去看我们高雄现在寿山动物园，寿山动物园附近房价很厉害。首先它附近根本没房子哦，都要下山。有的话也是中山的那个宿舍而已，然后再来那边的房价就不会很高，真的。现在在盐城区在拉高的就是那个博二那边，博二那边还不是因为它商用的价值很大，然后才被拉起来，不然的话，动物园也不至于到票房毒药啦啊，就是一个。不知道就被问了说，这个内门要有一个动物园，附近的房价怎么样？我的判断就是应该也没什么差，就这样。除非你打算做那里的生意，商用不动产，你要去旁边弄个小透天在停车场附近的民宅，然后你在那边，我不知道租脚踏车吗？还是卖弹珠汽水？你有这个需求，那你当然你就去啊，那么便宜。那如果你没这个需求，你是为了自产，你专门要到那边的去的话，我不建议，你还是先做高雄市都市里的吧，蛋黄区里的吧。捷运黄线啊，对不对？富邦凹子底 BOT 案啊，对不对？然后那个亚洲新湾区啊，多的是重大建设，应该不太会无赢啊。那讲一大堆啊，应该看不到这个动物园这边来。